什么情况？你俩？哟，葫芦大王醒了？不可能，我昨天都没睡好，打什么呼噜？是，你没打呼噜，你就是把拖拉机开屋里了。咋的？想给我娘俩邻送走啊？哪有你说的那么夸张？你看你妈，那不挺好的吗？别提了，我妈更惨，每次你打呼噜憋气，她都起来看着你，生怕你睡没了。你别瞎说。你看都给我妈造傻了。你别笑。行，我知道了。今天我就去买个可复灰机。咋的？准备动私房钱啦？别胡说，我哪有私房钱？没有啊？没有。那床底下2000应该不是你的。你是你的。妈，走，把身上血都撒出去。哎呦我的妈！想证明自己是个好孩子，也只有靠他了。不错，有我当年的风范。这叫长江后浪推前浪，我爹啥样，我啥样。就冲这个，今天高低整一桌，庆祝庆祝。交给我了。啊！哎，大喜的日子，要不就算了吧，行吗？我这次肯定能做好。水太深，风太大，没那实力就别说大话。有人难吃捏的给我吃。路还长，别太狂，以后指不定谁会黄。哎呦我的妈！一会吃啥饭呀？他还没做呢，那谁知道是糊的还是没熟的？有道理。哎，你俩啥意思啊？我还就不信了。等着。要强的女人真可怕。我妈这是要大展拳脚了。任何五颜六色的食材，只要到了你妈手里，那一定会变得黢黑。而且是五彩斑斓的黑。厨房就好似她的炼丹炉，啊！雾气环绕，分不清哪个是我妈。有人哪个是食材？我现在只想说一个字儿，那就是跑。哎呦我的妈！别喝了，塑料的。给我妈买的。我先出去躲躲。哎，你回来。那我也不知道这是假的呀。你花多少钱买的？不到10万。不，好好说。9块9包邮。有人你管这叫不到10万？ 9块9到10万了吗？确实没到啊。这要送给我妈，那肯定不能给你撵出去。那肯定得我撵出去。我这不找你商量吗？咋办？咋办？还不赶紧再买一条？行吧，那我赶紧再买一条。这回妥了，我跟你说，这次卖家说了，加1赔3。哦，这回你花多少钱买的？这会儿可不便宜啊，好几十呢。加1赔3。啊，你说有没有可能他直接发4条过来？啊！怎么可能？他又不傻，还非4条。去下楼买点菜。跑腿费2块。你再说一遍。没听见？跑腿费3块。你刚才不说2块吗？你听见了还问？你真行。给，跑快点儿。再加2块。啊！你坐得起价是不？那普通和加急能一个价吗？有道理。我不加急，你去吧。有人 Later， 这孩子是不是故意的？我得去看看，这多久了还没买回来？你催什么催？你再催我就不去了。你别笑。你可算回来了，问了吗？这菜放没放农药？没有，想吃自己放，想吃自己放，就给你撵出来了。我不是想着偷偷拿点钱给你买好吃的吗？那你倒是偷偷的偷啊！我不也没想到他能睁着眼睡觉吗？有人不算周末咱俩都买齐了吧？啊！有了。他也不说给点奖励，鼓励鼓励。你别笑。你想啥呢？
我表示不服。哼！既然不服，那就上楼找他。我下边等着你。还能忍一会儿？这么热的天，跟着你，终于能喝上一口热乎的西北风了。哈哈！哎，你别扔给我，一个袋子你也抢，我有用。你改行收废品了？我这叫节俭，循环利用，懂不懂？超市一个袋子好几毛呢。这谁要想挣一点钱，那都得哭。我跟你说，我昨天下班回家就省了2块。哦，咋省的？我跟着公交车后边，一路就跑回来。你要跟出租车后边，那能省好几十。有道理。知道啥？我这叫绿色出行，低碳环保，保护环境，人人有责。我不信，你还有这觉悟？怎么没有？你看我给你买的这个安踏 S 套装，主打一个环保，用的是环保再生面料，连图案都是长江江豚。格局，你这么一说，穿上它，让我有一种使命感，保护地球，从我做起。你不要袋子吗？我找了很多，都给你。别笑。以后家里的塑料袋我包了，响应环保。安踏儿童最近也发起了环保公益活动，快来跟我们一起助力零碳之路吧！人家的爸爸带孩子撸串去了，哼，我一点都不羡慕。就是撸个串有啥好羡慕的？你也带我撸串去呗？想撸串我没钱。你看，你就不能硬气一点吗？你让我硬气一点啊？你说因为？你也带我撸串去呗？老子没钱。你一个字没写，考100分。这有什么疑问吗？你说呢？你要是写个10分，没准我就信了。我就写的10分，这老师写的。有人。你为什么不做？我做题有个原则。你还有原则？你啥原则？会做的我不做，会做的你不做。我都会了还做啥？你别笑。照你这意思，这些题你都会了？也有不会的。那不会的为啥不做？我都不会，我咋做？有道理。我发现啊，你还真是没有一顿揍是白挨的，还会做的不做，你咋不说不想做的你不做呀？那是我另一个原则。哎呀，你站着，你妈这是啥意思？这还不明显吗？考不了100分，你就完蛋了。不对，这是包子，应该这样。宝贝蛋，有人。考个100分，好长，妈全包了。你想的倒挺美。你俩说啥呢？在讨论这顿饭背后的故事。你是不是想让我考100分？是啊，那这是啥？这是笨鸡蛋，给你爸的。你的笨蛋！哎呦我的妈！救救我吧！老师又给我妈打电话了。老师给你妈打电话，我怎么救你？要不你跟我妈打一架吧？打一架我妈就不揍我了。那让你妈揍我？来，你看这个来。看看，你能看懂啥？看出啥了没？这不就是那个老头子脑梗老太太给拴三轮车上了吗？哎，你爱啥呀？你看出啥来了？我仿佛看见了你老了的下场。嗨，我老了，我再怎么，你不能真那么干吗？他能。你听我说，闺女，这事你可不能不管，你得劝劝他。放心吧，你是我爸，你怎么能把我爸拴三轮车上呢？就是你那么做不对。好歹也得整个汽车吧？对，好歹也得给。你说啥？偷吃个冰棍吃破产了。自从认识了你，我就没脱贫过。你动作快点，我给你把风。把什么风？把风？你知道我干啥呢？在这还能干啥？你不是捡瓶子，就是找吃的。有人。你看见谁在垃圾桶旁边找吃的？豆豆呀，这儿那儿都是他地盘。豆豆谁啊？大名鼎鼎的豆豆你都不知道，就跟他抢地盘。
不是我抢什么地盘？我抢地盘啊！我这是在找谁是豆豆？说说，吓你一跳。豆豆，终于找着了。哦，这也行。幸好你不是跟豆豆抢吃的，要不然咋的呀？它能咬我呀？它不光能咬你，还能粘你。哎，你说了半天，这豆豆到底是谁呀？豆豆，楼下带黑狗啊，黑豆豆，哎呦我的妈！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。你干啥呀？你自己玩吧。啊，行，这就不说了。那磕头吧。磕啥头啊？咱俩表明立场就行了。那咱俩三团伙了吧？有人是合伙、合作、统一战线，明白吗？江湖那点事儿我明白，放心，对朋友我可以背后捅刀。你是想说两肋插刀吧？一样，反正扎就完了。啊，行。你之前说的那点事儿还算数不？你放心，跟着爸，我让你吃香的喝辣的。哦，你说的就是这个？啊，咋样？香的、辣的都有了。哎呦我的妈！那看电影得买电影票吧？对。那么远，我们得打车去吧？得打。我们不能光看电影，还得买个爆米花吧？得买。你别笑。那不能光吃爆米花，还得再喝个奶茶吧？得喝。行，够了。不对，咋不对啊？我们还得打车回来呢。哦，对。哎呦我的妈！你知道吗？我同学都有出国的了。那算啥？我同学都有出殡的了。哎，你说你以前多吃点苦，可能我也是富二代了。那你就多吃点苦，将来你的孩子不就富二代吗？凭什么我多吃苦，让那小兔崽子享福？我当时啊，也是这么想的。炒盐就炒盐，你放什么菜呀？你等会儿把碗刷了。我不是，昨天都是我刷的。你俩谁刷，这10块钱就给谁。哦，我看不起谁呢？我出20，我是50。 80，我出100。成交。还得是我闺女，这脑子就是好使。干啥？拿来，我把碗刷了。这是你的，把明天的也刷了。哟，上马特呀？你干啥呢？找作业呀。明天就开学了，你那烂尾工程咋样了？没干完就叫烂尾。你干完了？我当然还没开工呢。你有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，你先听哪个？坏消息吧？作业好像丢了。你是不是故意的？那好消息呢？这样就不用交作业啦。我也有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，你先听哪个？好消息，你妈经常揍你那棍儿，让我给掰折了。哦，那坏消息呢？她又找了一根儿。咋的约会呀？今天是个重要的日子，我要去迎接男神。啊，哪个男神？当然是财神呀！年初5接财神，新的一年我要发疯。财神快显灵，龙年快让我发大财。别许愿了，你去后面排队，我今天都快要忙不过来了。看，财神都看不惯了，用几块钱的香许几百万的愿，财神也得说好难。傻了吧？我要是发大财了，你这好吃的好玩的，这行，也带我一个。光拜财神还不够，你还得好好学习才行。财神爷呀，请赐我一个聪明脑袋吧，有人每次考试都考100分儿。考100分有什么难的？
只要不是让我帮你考清华北大就行。想考100分你不去学习，怎么还拜上财神了？因为考100分比考北大清华容易啊。那考地瓜更容易。这你就不懂了。初五向财神许愿，愿望都能实现。哦，是吗？那我也得许个愿。开门撞见财神像，今年发财跑不掉。来吧，说出你的愿望。财神，请问怎样才能发大财赚大钱？你知道今年情人节撞上初五迎财神这件事预示着什么吗？预示着什么？预示着爱老婆就会发财，好好学吧你。哦，听到了吗？要好好爱妈妈才能发大财。没问题。海他妈，咱俩看电影去。走着。哎，那我呢？你呀，烤地瓜。站住！妖怪，吃了老孙一棒！哎，你好好看看，我是谁？让我用火眼金睛看看。哦，是八戒呀！嘻，妖怪在那屋烧火呢。妖怪，帮我师傅！你是不是把我师傅给炖了？别说，还挺香的，让我也吃点。你怎么把师傅给吃了？妖怪说了，这是八戒。啊？那你是何方妖孽？快现出原形！哎呦我的妈！哎，你干啥去啊？小朋友家长找来了，我妈正交涉呢，我得躲躲。来，给我说说咋回事。俩小孩吵架了，那吵架你劝劝得了呗。我劝了，可不管我咋劝，他俩就是不动手。你说气人不？你就这么呛的呀？那不也没动手吗？刚开始是没动，后面打的老精彩了。那为啥后面咋又动上手了？不动手，我这热闹上哪看去？那你说说为啥动手？我拿了个棒棒糖，然后呢？你俩谁打赢了就给谁。你是真会找事儿，那一个棒糖就打起来了。那你看，重赏之下必有勇夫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得先跑了。爸爸，我爱你。怎么了这是啊？不哭。刚才电影好看吗？好看，我知道为什么叫大雨了，为什么？因为大人过得都很辛苦，自己还在淋雨，却还想着怎样为孩子遮风挡雨。就像你，工作很辛苦，却还想给我更好的生活。因为我是爸爸呀。爸爸怎么了？爸爸也会委屈，也会辛苦呀。我没病装病不去上学，你生病却假装没事还去工作。等我长大，我也能干活赚钱，你就不用再那么辛苦了。好，爸等着你。馒头。大滚子。你是不是从我钱包拿100块钱？没有啊。不是我爸，你看。那还能有谁？哎，你别乱说话，我什么时候拿了？你拿的你问我，我还说你拿的呢。你看我像他那100块钱的人吗？那我像差那100块钱的人吗？像。行，你俩行，我今天非得证明一下我的清白。看看有没有？这回你还有什么话说？这个你借我的你忘了？可别拿我当挡箭牌，我可没借。你别笑。这个不是啊。你借我钱从你妈钱包拿的？不是啊。那你妈怎么说少100？那不是替你还账了吗？啊？你拿？我怎么感觉你俩先商量好的？不眠不觉晓，下一句。整点小烧烤。看看还小烧烤，再给你来点啤酒呗。要冰镇的。借问酒家何处有？献上一打小啤酒。一打，你还挺能喝呗，还小啤酒。那白的也行。劝君更尽一杯酒。谁不喝完谁是狗。有人没完了是吧？几个菜给你喝成这样，好好打。山外青山楼外楼，先捏脚丫再按头。你别笑。谁教你的？这都我爸的词儿。我什么时候教你了？哎，我没教。捏脚，小烧烤。哎呦我的妈！妈一咬牙，一跺脚，然后就买了。然
后脚都麻了。那买没买啊？没买呗。那脚不白做了吗？咋能白做呢？啥意思啊？鞋跟还多掉一只呢。有人。那你妈咋没买呢？那不是嫌贵吗？多少钱啊？我2只手，再加上2个脚，这么一算，啊？没算出来，反正好几个零。那你说我要不要买回来给他个惊喜啊？喜不喜的这说不好，可你要说不出来钱哪来的，那肯定是跑不了。有道理，还得是你，那就先不买。干啥？其实还有个事儿，我没跟你说。啥事儿啊？咬牙跺脚的，不光我妈，还有我。你这是几个意思啊？要不你也给我个惊喜呗？你要啥惊喜？要惊喜？没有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只能给你个惊喜了。那你要这样的话，我现在就带你去。哦，我托你办的事儿，妥了。行啊，你这次挺有效率啊。时代发展进入高速，干啥都得加快脚步。你要再给我买个玩具，咋着？我啥都可以不管不顾。有个性。找我办事，你心里得有数。有数，必须有数。好不好看？好看。那就买它，付钱吧。我没说给你买玩具不可能，你刚才不说好看吗？啊。那不就是来自心里的呼唤吗？我看是你在呼唤吗？对，所以你看着办。那我要是不给你买，成也萧何，败也萧何。我不给你买说不过去，拿来。你啥时候和楼下大黑狗关系那么好了？此话怎讲？你刚才不还帮他吵架呢吗？跟他吵架那小狗，就是上次和我吵那个。咋的？你这还记上仇了？是那只狗吗？我咋看着这只小狗毛都剃了？就是他，脱了毛衣我也认识，长得跟猴似的。那照你说，敌人就是朋友呗？此言差矣，是敌狗。有人。对对，敌狗。那你说那么多人在那看着，你在那汪汪的，多让人笑话呀！都楼上楼下的，我要不帮忙汪汪几声，你让人大黑怎么看我？你别笑。那你这人情世故处理的挺到位。这以后大黑出去见了别的狗，不得说这小孩仗义能出。哎呦我的妈！明天让你妈来接你吧，我可丢不起那人。我跟我同学都说了，你要不展示，谁知道你有2下子？学校门口那么多家长和小朋友，你让我趴那给你当摇摇车，你咋想的你？你一摇，我就唱，那气氛是不是嗷一下就上来？那时候，你就是学校门口最靓的仔，最靓的仔，我恨不得找个地方钻进去。你还会钻地缝呢，啥时候学的？要你管？钻地缝行，这个行。明天你就表演这个，哎，可别钻一半卡住了啊！哎呦我的妈！有把握吗？万事俱备，还差个声。给，这回妥了。行动。干啥呀你俩？干啥？再不阻止你，我俩就得喝西南风了。哎，不是西北风吗？傻呀，人太多，喝西北风得排队。双11买东西打折。对，买东西手打折。你看着他点，我把手机给他藏起来。去吧，别动，双手举起来。有人快着呢。哦，不好意思啊。这回我看你咋买。咋回事啊？他说都是给我买的。哎哎哎，轻点轻点！哎呀，还有你，给我过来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你跑啥？我锻炼身体。你敢不敢往这走一步？你再走一步。
你别笑。你出来。你进来，你觉得咱俩能靠着有意思吗？靠着呗，看谁能靠过谁。反正我在学校吃晚饭了。你出来，我保证不揍你，行吗？现在不行，你吓着我。有人给俩棒棒糖压压惊，今天谁也走不了。你觉得你能威胁到我是吗？出来吧。哎，你不能告诉我妈吧？这点事你信不过我？你说巴这人怎么样？好人，能处。亏我还那么信任你。站好，站过去，好好反省啊。俗话说，再苦也不能苦孩子，是吧？说的真好，跟没说一样。那一点没听进去。我说啊，你能不能尊重一下我？啊，说挺好，下回别说了。我就说不行吧，9年义务教育都没把他教育好，你非得教。哎，你是不是9年义务教育没上完？谁没上完？我上你。爸光小学就上了9年。这句话听进去了。你别啥都跟孩子说。你笑啥？还有一句话呢，再穷不能穷教育。去写作业去。这2句话我算明白了，穷的、苦的，那都是孩子。哎呦我的妈！自己在那拔牙了。加油！哎呀，这又是啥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。张嘴，我看看啊。牙疼。是不是解决了？哎呦我的妈！站好，别动。我不动，不可能，一动不动是他，他还动呢。你不挺厉害吗？你不能掐会算吗？就考3分，你也没算明白呀。意料之中。你别笑。闺女，考3分可不行啊！考3分，我骄傲了吗？你没考过3分啊？我还真没考过3分，我记得我最少的一次还考5分呢。多拿2分抄的。啥抄的？我那是凭本事考的。你还挺骄傲呗？现在是在说你的事儿。我骄傲了吗？暴走。有人我骄傲了吗？你是不是放屁了？自带气场。你还炫？你这屁是真臭啊！臭？咋的？这玩意儿还有香甜口的？以后再有提前跟我说一声，打个报告。别闹，啥单位啊？放个屁还得打报告？你别笑。你是不是吃大葱啊？吃了，连配方都知道。叔，你以前是不是研究化学的？去，不玩了，这批放了，呛眼睛。醒醒！大半夜的，你叫我干啥呀？你不说打报告吗？我想放屁。哎呦我的妈！馒头还你，这回可不能再说我直接不还了啊！不用再周转啦。一个馒头我周转啥？跟你说，爸前2天买的彩票中奖了。中个馒头啥中个馒头？这些，5个馒头。啥5个馒头？钱，你猜爸这次中了多少？往大了猜。对，往大了猜。 5块。我让你往大了猜，大一点。50亿。你是真狠，不过也差不多。哦，那我还吃啥馒头了？有人牛肉拉面，加肉。走啊！那什么，你要加狠了，可能不太够。不说50亿呢吗？我说的是差不多，还差个亿。 50啊！我花了点儿，
现在不到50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年轻的时候，咱们家很穷，经过这些年我不断的努力，你已经不再年轻了，我也从当初的一无所有，变成了负债累累。我现在最后悔的事儿，就是当初没去读博士，原因有很多，主要是初中没上完，哎呦我的妈！太欺负人了。现在只要你一发火，晚上睡觉我就得做噩梦。你呢？别听他瞎说，那是根本睡不着。君子动口不动手啊！你给我过来！你别笑，你不能眼睁睁看着我挨揍吧？那不能，我一会儿把眼睛闭上。哎呦我的妈！来，再下一盘。你那卧底都派出来了，咋下？不下。你怕了？我能怕你？还给我用激将法？找你妈下，你妈厉害他厉害，啊！我已经将他收入门下了。真的假的？那你说我要把你赢了，我拜你为师。这行，来吧。这次我先走。行。你开啥？我卧底。我知道，已经被我策反了。不是你说策反就策反了？我有证据。啊，我的卧底有标记。有人。这还剩一个，你咋不把我酱也策反了？我想来着，谁料他还是块硬骨头。哎呦我的妈！不够钱你借一个呀？他说不借。谁不借啊？不借不行，必须得借。这么强硬吗？他们啥时候还？还还啥还了？不还，这么做不太好吧？你就做个题，有啥好不好的？你就说我刚教你的会不会吧？让你这么一教，那真是醍醐灌顶。是不是会了？我更懵了。不会你还醍醐灌顶？啊，醍醐叫你脑袋上，你懵不懵？那叫谁谁不？等会儿，醍醐灌顶是这意思啊？你别笑，可不嘛，醍醐灌顶，我妈教的。哦，那你妈教的话，那没毛病。怎么她教的你会，我教的你就懵了？那不懵不行啊！你和我妈教的那不一样啊！哎呦我的妈！我数到3，咱俩一起抢啊！来吧，开始了啊！开始吧。你耍赖啊？我是不是说数到3？是啊。那我数没数3？你别笑，那你不得先数1、2啊？那我也没说要数1、2啊！你是真行，接着来。这次先数1、2。1、2、1。我数3了嘛？犯规，没说来。我哪有你这么喊的？再来，不能这么喊了。 1、有人。 2、3。你又耍赖啊？来，是吧？换我喊。你干啥？到点了，我下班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干啥呢？蚊子趁我不注意偷袭我。你看，这还有这下手还挺狠呢。下嘴咬的，用不用打狂犬疫苗啊？不用，没事儿。万一它让狗咬过呢？想啥呢？它会飞，狗够不着。哦，你别笑，有道理。知道蚊子为啥咬你吗？为啥？因为你有钱啊。你看它咋不咬我呢？别闹，这跟钱有啥关系？还有啥关系？有钱那不伙食好吗？蚊子现在也开始挑食了吗？这话说的，谁还不想吃点好的？那它咋不咬我妈呢？咬你妈，那它得赶啊。它还知道欺软怕硬呢。有人。可不嘛。所以说，手里有钱啊，并不一定是好事儿。哎呦我的妈！